小时候我看到我自己的照片，小时候就很喜欢排那个可乐塔，所以而且我排可乐塔的时候，我看到我的照片，我还戴了个安全帽，结果是就是很可爱了。小时候有一个安全帽排第可乐塔的照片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是拿手的。对，当初拍的时候，就是刚刚那个要把，其实原本是我拉高一下，然后撞倒整个啤酒塔。那因为他之前已经撞倒一次，我们花了30分钟排好来，所以导演就威胁说这一次一定要一次 OK。然后我就一拉他，他整个真的就像一台货车这样撞过来，然后我就是脊椎有受伤，就是颈椎移位这样子。其实动作是蛮危险的，然后其实拍摄的那一刹那，好像因为就是没有什么准备，没有安全措施，没有什么，对，没有安全措施，然后就是5432就倒了，所以好像我太重了，是不是？因为可能也没办法，因为就是那个是力气，然后一拉，真的是瞬间，怎么就到地上去了？就是，但是值得庆幸的是，画面非常的漂亮，就是它整个撞的飞的是漂亮，所以就想说，好吧，牺牲是值得的。撞到的时候还没有痛，我是4-5天之后脸开始肿胀，然后当时还被传整形的时候，当下就开始怨恨吉高以翔来了。不好意思啊。后来想说算了啦，就是因为他也不是故意的啊，他不知道啊，是这个动作本来就是危险的。有，今天你有报仇了？有，我今天有报仇了。报仇到了。因为其实有一些网友就说已经，哦，那我站高一点，但没办法，就是我觉得因为在那个所有的评价来说，好像都得到了不错的评价，所以。他的那个，我觉得一个开头是非常好的。那为了台湾，我们有专门剪一个不一样的结局，就是希望可以为了就是内地以外的朋友们去做这样的事情。然后很多的剧情都会做很多的修改，就是重新剪过。所以我觉得那是一个算是全新的一部戏，大家可以用一个全新的心态去看它。嗯，所以不会担心说网络上可能已经看得到。可是我们有不一样的啊，就是大家，而且。不会啦，电视上跟网络上看到是不一样的感觉。对，重新的剪接师啦。对啊，所以剪出来的味道可能一周都会不同。安宇轩是我见过最喜欢过生日的我一个好朋友，因为我们不是就上个礼拜还在上海团聚，因为他办了一个双安生日派对，对，跟安君灿一起。对，然后巧巧因为就是安氏企业，他只有我一个人出席，对，因为在上海。对，然后我们都在工作，所以没有飞过去。对，殊不知他今天跟我说，今天是他农历生日，他要再办一次。昨天哦，昨天是他农历生日，所以他今天要补办农历生日。对，而且安君灿为了就是剩下的人没有帮他过到生日，所以他也办了一个农历生日。所以我想下个月的时候他们会办那个满月酒生日。对，就一直在过生日，一直办不完。他们很爱办生日的人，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去，所以他们就希望我们每个人都还是能够参与到，就用各种的名目一直在办生日，要我们去参加。对，其实如果可以真的跟那种闺蜜一起结婚还蛮有趣的，因为我结婚我不想要穿结婚礼服，我想要就是很自在的，就是朋友的婚礼就好了。然后她想穿，但我想说那你就穿，我就不穿，反正大家都这么熟了。而且我在犹豫一件事情，就是我结婚到底要不要邀请大家？为什么？所以我如果结婚没有邀请，你会生气吗？只要你生日不要一直邀请我就好。所以结婚没关系。结婚我觉得我会当，因为结婚只结一次，你不会下个月又结婚了吧？就是想说，就是要默默进行这件事啊。哦，好了，因为他想隐婚啦，到时候就是不要打搅他。结婚有想要跟好朋友一起办吗？这么突然？对啊，我这么突然。啊？什么？会了。结婚你会邀请我去吗？会啊，会啊，会邀请你。真的吗？那我们可以不要去吗？随性啊，看你们要来。那可以去大吃大喝，却不包红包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可以。哇，人好好哦。睡衣去吗？睡衣不好吧？我可以带我爸爸妈妈、爷爷奶奶去。好了，你们很烦。你看每次拍戏，他们都攻击我。怎样？你们两个姐妹淘实在是。谢谢。